欢迎您收看 WQ 姐妹会啊！我们是一个国际观多元化的节目，全世界各地呢，到底哪一国语言是最难学的呢？我们今天请我们的新住民用他们母语向大家问好。首先介绍来自白俄罗斯的 Christina， 谢谢，感谢啦。好，接下来 US 来自美国的何瑞元 ，Hello， How are you？ 接下来来自很红的一个国家，智利 ，Buddy。Hola， ¿cómo estás？Como está？ 接下来来自伊朗的 David， 大佬，我们过来花了够多钱。啊，接下来来自 Korea 美伊，你好，你好。好，接下来介绍 South Africa 的 Konka， Savano， Savano。接下来来自印度的 Nilay， Namaste， Namaste。接下来介绍呢是来自Germany 的新同学可乐。呀！刚刚呢，他们呢用他们国家的母语向我们全国观众朋友问好。接下来介绍我们专家，首先介绍 come from Taiwan 屈嘉瑞屈老师，大家好。接下来 come from USA 阿查，大家好。巴拉圭栗子，好，我想请教八位新住民。你们世界各地常常去的，你觉得哪一国的语言最难学？中文。不会啊，中文怎么会难学？你们中文是难学，中文很难学。对啊，我那23年都还不会啊。难呢。你现在不是讲，你呢？你现在讲的是中文啊？就会讲了，看不懂啊。看不懂。对啊。我们新同学可乐你好 ，Jimmy 你好。中文不好学吗？文法很好学，没有过去式，没有完成式，没有未来式，这个很简单。可是写法非常难。哦。哎，等一下，我们台湾一个孔锵老师，这个已经用孔锵了。我们女生有一个可乐，你也叫可乐。啊，可乐有两种，一个是百事，一个是可口了。欢迎新同学加入，来掌声鼓励一下。可是。巴蒂呢？巴蒂，你是中文难学啊？当然难学，我会讲会看，我还不会写。哦，他们20年还不会写，太难了。是哇，最近智利多红啊！智利，智利，智利，哦，好厉害哦！你有看新闻吗？有，我们很厉害吧？我们可以不吃东西就存活2个月。哪有不吃东西有啦？对，举世瞩目了哈。韩国人应该好学吧？哦，很难，因为学声调真的很难学，一声、二声、三声、四声。我每一次常常讲什么裸体啊，然后老公以为什么裸体，我没有什么裸体，裸体一声，裸体声调很难学。对，要很标准是蛮难的啦。对对，大概意思带过去倒是还蛮容易的，对不对？那何瑞元就讲得很好，你今天来说相声吗？不是。我是像这样穿，有一点喜气洋洋啊。那你过年特别节目要穿什么？再换一套吧。好，我们先今天请到那个阿才。阿才来台湾多久？大概算6年了。中文真的很难学了。我爸，我当初说，我爸，我要来台湾学国语啊。他说 ，Why are you gonna go there？ It's all like chicken scratch。国字啊，就像美国很多人都会说。Oh, it's like chicken scratch, like 鸡脚在抓。哦，这都像这样啊。哦，这，哎呀，密密麻麻的，对的。对啦，你看啊 ，wife， 你这个字你有38个说法啦。我看看，念一下。什么叫挖他娘？孩子他娘，内子婆娘，啊，糟糠。什么是挖他娘？塞娘。哎，那是骂人的啦。我跟你讲，为什么外国人都常常跑去 pub 喝酒？因为他要学这个中文，他一定要去喝酒，不然他逃课叛逆啊。像这个也有27种啊 ，husband， 27种吗？好难哦，我只会一种。没有，你听我讲，有的该学的学，有的不能学的那个就不要学。不知道千利的什么的。千利的。哦，所以你中文学这个是刀，你中文讲会讲啊，我会讲这个是刀，所以你比他好啊。对，看懂就不会写，我不会念跟写，我也觉得中文真的很难学，就是这些字啊。哎呦，仙！我觉得这三角形的这些很难背那个音。
这个凸，那是比中指的，乐高，那是比中指的，乐高的感觉。所以我觉得中文还蛮难学的，因为韩文是真的很简单。韩文哪会简单？真的，你们认为韩文看起来都一样，你们才难了。韩文是什么？圈圈叉叉。但是只有子音母音。十个、十四个，总共二十四个，背起来，二十四，所有的韩文字你能够念得出来。对，对，韩文是。你念念看，给我们听听看。这个，卡卡托卡，酷酷酷酷酷。什么？卡卡托卡，酷酷酷酷。你知道韩文怎么来的吗？韩文这些字怎么来的吗？国没有，是从窗户里面来的。窗户。看那个窗子有没有？以前是一格一格嘛。好像那个时候发明文字的那个时候，对对对，世宗大王，世宗大王嘛，对对对对，他是从那个窗子，以前窗子是用贴纸的，一格一格，他是看见看见得到那个灵感，发明的这些。因为那个时候我们是有语言，但是没有文字。嗯，我韩文的70%以上是从汉字语来的。嗯，对，所以你们在韩国直接讲化妆室，我们大家都听得懂。哦，化妆室，你们甚至讲台语，我们都听得懂。啊，哪句话？시간，시간很难听啊，很难听。시간，시간，시간，时间，시간呐，시간呐。好，那第二个，준비，준비，准备，准备。哇，我们好厉害。准备，我就不是准备就准备。所以有一些真的还蛮简单，学韩文的时候。但是有一些，有一些韩文呢跟汉字完全不一样，例如老婆，千万不要再写韩国跟女生说老婆，因为老婆的意思是老的女人的意思，就是老的女人。对，然后汽车，汽车是在韩国是火车的意思，火车，기차，기차，기차。中文你看不能用猜的，如果 A B C 你全部会念，你可以猜出来那个是念怎么念，可是中文完全不能猜。可是中文你可以猜出那个，因为我们象形字。你可以猜出它的意思是什么，像山就长得像山，水就像流水一样。可是我猜都猜错。韩文真的很难学，真的恐僵。对啊对啊，我来台湾大概差不多9年多了。九年了。哎，是在师范大学学中文。但是有很多中国字，我觉得很奇怪。这个像猪，这个像对猪，但是我觉得是一头山水。香一瓶香水，一瓶香水，对啊，这是奇怪啊，有很多很多字，比方说这个字，我分不，我没有办法分出来，是这个是什么？一个长一个短，还有这个，看这个，啊这边有一个这个叫什么，我也是搞不清楚。然后那个时候有两个一英文的一这样翻过来。那个球我也不大是什么写，是我那个球懂这边写上面哦，对对对，顺序哈。除了写波波摩佛，还有然后还有别把这些波波摩佛起来就变得语言，这时候真的中文很难学。可是我有话要说，因为中国是也是用的很简单，所以我说就像这个是串嘛，串。像我来台湾就吃这个，没有人跟我讲，就有人在烤肉嘛，我看这个就知道是烤肉。我觉得台湾人是中国人，就是对吃的就简单明了。然后我来台湾的时候，我是非常的愿意学中文，然后我老公教我，我是一直跟他学。可是我发现一个问题，就后来我就愿意跟电视学，也不要跟老公学。因为有一次有人问我老公说，你什么认识我老婆？你老婆？然后我老公就说，我出国认识的啊，我出国。然后说不是出国吗？是那时候你有狗狗吗？你要带狗狗出去吗？他说我出国认识。那我发现我老公有台湾国语。我不要。他还笑他先生台湾国语。对，然后有一次那个儿子跟说，爸爸这个我不会。老公就跟他说，啊，你为什么没有问老师？然后我说不是老师吗？他打底在那边笑他老公啊。所以我就说，我完蛋了，我就不要跟他学。他是南部人吗？看电视，对，他彰化人。所以我就看电视学，我觉得我的中文还讲得还可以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对，我就不跟他学。可是很难，就是我音调非常，对我来说很难。像以前就我刚来台湾2-3年之后，住台中，我们家后面有一个小公园，里面有一个图书馆。老公回来就说：“你们今天下午做什么？”我说：“我们去那个后院的公园砍树。”
我就跟老公说我们去砍树，老公说智利跟台湾不一样哦，树不能乱砍哦。我说我没有乱砍哦，我砍完了我就放回去了。女儿就听不下，就说爸爸，我们去看树，不是去砍树，所以我觉得好难哦，一根就差那么多。那他就讲台语就好了，干嘛讲国语？他明明就讲他的母语台语。对，他喜欢讲台语。哦，这个会真的会讲台湾国语，你呢？我觉得中文超难的，像那个印度文都很简单，就两个字三个字，像拼图一样啊，我都斗鸡眼了。你当然会觉得简单是自己的母语，因为他说没有几个字啊，个个个个嗯个得特得特呢，啵啵啵啵嘛。是。哎，挂哥，我带你去 pub 喝酒呀。不，都一样的嘛。对呀，都一样，重复啊。但是如果你们印度大概两个就会学会啊，因为都很简单。可是在我们来看，印度还是很难学啊。可是印度真的比较简单，因为我们没有什么。不要再讲简单了，看起来好难。想来我台湾的时候根本不想学中文，可是我先生好狠，他每天下班回来，他说我就躲起来在衣橱里面，根本不想上课，因为他每天一回来就带我去国语读报，我根本听不懂他们在讲什么。那你为什么不家里的冰箱啊、碗啊、筷都贴贴贴？那老公都没有认真教，他都乱教一通，所以他每次教的都没有一个字是准确的，就对了。因为白面如果讲他，说不定人家会笑，所以我都不想跟他说。那你先生为什么要娶你呢？嫁给他吧。哦，像那个我们姐姐说叫弟弟，姐姐叫弟弟啊。对啊，所以叫什么？叫姐姐。就是妹妹啊。没有，就叫他名字。啊，直接没有那种，没有，你们没有那个 brother 那种的。没有，像那时候我刚来台湾的时候，就跟姐姐讲话，就我等电话中就常常一直讲弟弟的，我先生。也挺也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我就一直叫他弟弟？他说：“哎，你跟谁讲话？”我就跟他说：“我跟姐讲话。”那他说：“你为什么一直叫他弟弟弟弟？”那我就说：“因为……”他会吓死，他下雨弟弟，他会不是？他会觉得：“哎，这姐姐有弟弟啊。” Christina， 中文真的很难学。我们对，因为在俄罗斯，我们年代学的时候，有很多朋友他们有学这个年代学的时候有学英文或是德文或是法文，很少学生学中文，因为真的很难。然后我们下课的时候就一起去玩了，可是我们想当学生是学中文，我们教他们你真的很笨蛋，因为我们下课的时候就去玩了，他去图书馆念学中文字什么的什么的都有，他都没有时间。我们想哎你干嘛，你去学法文德文，这个很对我们来说比较简单，对，比较近，对。可是为什么你让自己的生活很难过？这个的时候我真的没有想到我会来台湾，我这个别了一个笨蛋。他说他以前念书看到人选中文课都是笨蛋，结果最后笨蛋就变他，对，自己嫁过来了。所以我真的来的时候我想啊好要加油，然后嫁给台湾人我学中文6个月，就以后就开始上班。然后结婚以后，我想这个是老公帮我学中文，可是也没有办法，他一个字两个字这个是叫五次就疯了，我讲不出来他就疯了，开骂我笨蛋啊，没有耐心啊，会吵架，对对对。所以呢那他当初为什么要娶你呢？啊，再一次。我说他为什么就会？如果你觉得你是笨蛋，为什么要跟你结婚呢？对啊，因为那我们认识的时候他会讲英文，所以呢，一讲英文比较简单，用英文沟通。对，而且很多笨蛋也很漂亮哦。没有没有，然后跟小孩子也是该想学还是没有学好了。小孩子4岁，他的中文非常好，我的还没好。所以呢，很多的对我中文的部分很最难的这个是一声、二声、三声，然后对对四声，就是因为你们的学什么学，对我非常不清楚。有一次给的我们给同学讲英文，然后他们问说哦，你是不是在美国留学？
我什么流血？流血就是对啊。我说为什么就没过死？没过死掉？为什么我在美国流血？我说非常不懂什么流血，什么流血。所以呢，对我来说，中文真的非常难。嗯，他现在能讲出一个道理来不简单。我们在如果我们到别的国家去，能不能在节目中这样讲还不见得。所以讲得很好，对自己有信心，好不好？鼓励一下啊！在学中文的过程，一定多多少少都会闹一些笑。Body 有没有？有，我刚才来台湾，后来我就不跟老公学嘛，因为他有台湾国语，我就去跟那个老师学。一个老师学，那个老师，我的那时候程度很不好，可是我看，因为我觉得是应该是我的错，我看到很多人台湾就会说啊，陈小姐，哇，我那个是陈小姐，然后林先生。杨妈妈，然后老师每次我们在上课的时候，老师会一边走来走去，一边会说问老师，问老师。我以为那个是老师的姓，我以为老师姓问。然后每次我每次的老师教一教就会坐着，不会在那边走来走去。然后老师每次说看我比比那个说问老师，问老师，然后说哦，老师很喜欢介绍自己，问老师。然后有一次我就比较晚到了，半个小时到进教室，哎，没有人，我下去楼下那个一个 office， 我说，请问一下我们楼上什么？今天不用上课吗？然后他说，我帮你看一下你们老师叫什么名字。我说问老师。他说，对啊，你老师不在，我帮你查，你老师叫什么名字？问老师。不对啊，我老师不在，我什么问他？老师叫什么名字？问老师。就一直在那边闹，后来才知道说这个班老师他们去看电影，去到别的教室。是，我觉得很糗，老师的姓我都不知道，真的很糗。OK， 来，接着何瑞妍。其实美国的那个外交单位，那个国务院，他的那个分类，世界上语文的分类，他把中文列为最难学的一种。所以这是很客观的一个事实。那他们，我听说他们那个外交官那个考试，有时候他考你说听读写，对不对？说听读写。说听读写，那有时候那个连考你一个字，有时候会随便抓一个字来考你，像这个字。你看，如果你这个字这样摆，表示你不认识。摆错了嘛。如果你这样摆，那服，那表示你还懂，但是这个还不够。你这样摆，还表示你懂得这个中国那个风俗文化。哎，这个文化，所以这个它有各种程度，有很多字可以这样考。哎，我研究中文从1975年来到台湾，我那个时候24岁，民国64年，我75年就才出生而已呢。对，我那个时候对很年轻。后来就走走。我要选一个名字。我先来 Richard， 理查。但是理查太洋化了，不好听啊。所以我跟房东商量啊，我们说，哎，既然你学经济啊，瑞士是很稳定的一个国家，那就瑞嘛。啊，元就是 money 啊。所以瑞元和瑞元我就用到现在。是这样来的哦。对，所以那个时候我也在写那个那。我开始在《国语日报》啊，各个地方，我上课，然后老师就鼓励我们，那个小学课本，老师叫我们每一个作文题都要做，鼓励我们那个时候就写字，所以我就写很多字，然后老师就叫我们投《国语日报》，有时候会登出来，外国人投到《国语日报》去登，登出来，所以后来哦，这样学最快，这样学最快，《民生报》《联合报》都有，《国时报》都有。那个时候我就开始研究一些诗词，像我研究这首诗，大家可以想是什么意思？风啊，这个要不要我念给你听？要，一定要的啦。日圆山高路口长，横云细雨。到斜阳，扁舟横渡无人过，风转花残半日香。哇！太棒了，写得很好哎，好厉害哟！你看呢？那个时候他就知道日元会高涨，你看到没有？日元山高路口涨，你看。入口长，它是日式画的，像山又高，日圆哦，你看入口长嘛哈，对，云是摆一边的，横的横云，
雨是细的，细雨，斜阳斜阳岛嘛，对，所以横云细雨岛斜阳，对，那个斜要斜，不然说岛阳。扁，你的舟要画扁一点，画太长。要扁一点，要扁一点，不然这个舟你要讲扁比较难。扁舟横渡无人过。里面那个人呢？没有了，无人过嘛。风会转啊，风卷花是残的，又不完整嘛。那个半日香，香一个日没有啦，半日香，所以它有用意在的啦，对不对？写得很好啊，你这是研究中文的诗词很有意思哇，真的吗？哎，我觉得他好像从我好像他从老夫子的漫画跳出来了。对啊，你看今天装扮，我记得我看过很多那个广告，它是那个什么提神的饮料，有没有？哎，我就觉得好奇怪，哎，我什么恢复疲劳？啊，为什么提神的饮料会恢复疲劳？对啊，还有一次，我一个朋友打给我，我那一个礼拜没有出门，他说哎怎么样？我说感冒了，重感冒了。他说那现在有没有比较好？有没有去看医生？我说有末期啊，感冒末期就是快好的意思啊。末期。对对对，他跟癌啊。这个癌感冒末期呀、啊，对不对？还有一次，我们中秋节去烤肉啊，我们那个炭的那个快灭掉了，我很担心，我就赶快在一个公园赶快叫救火救火啊，二人就拿水过来就整个给我扑掉。所以有时候那个字吼那个意思。我们外国人没有办法抓住。那可是你看英文里面，我们台湾说下大雨，很大倾盆大雨，你们英文叫 raining cats and dogs。我想说，下大雨跟狗跟猫有什么关系啊？对啊，对，为什么会这样讲呢？你就像他说的，你要往天空一直看，看有没有猫跟狗下来。有听说古时候曾经有啊，所以才有吹牛。我就不懂啊，对啊，跟猫跟狗什么事？对啊，说下大雨什么猫狗会往下下，对不对？这个也很奇怪。不过他这样讲对呢，疲劳是不能恢复的、啊，你要消除疲劳。消除。你怎么会恢复疲劳呢？恢复精神，消除疲劳。有时候广告用语打错了，癌症末期就表示没有救。感冒末期等于是快好了，所以这个字放在这里怎么会对呢？对不对？救火救火救火，大家一定是灭火嘛。要救那个火，就它是救火，就把那火快灭掉，要把它救起来，对不对？要救起来，所以那个用语就不一样了。哎，他研究真的蛮深，我们都没想到这些部分啊。就是平常台湾的生病不是给医生看嘛，可是他们说我去看医生，应该是给医生看吧。我们要去看医生，对哦，我们要去给医生看。对，应该是给他看看他干嘛？哇，这些人说不懂也蛮吹毛求疵的，抓我们的小辫子呢。哎，这是用语的问题了哈。可能就是看那个广告的，看广告，比如说有人说什么跳楼拍卖，跳楼拍卖，我本来不懂，以前我就跳楼大拍卖，跳楼大拍卖，我就说为什么叫跳楼大拍？有人一直往上看呢，我一直往上看，是不是有人从上面会丢衣服？你可以捡吗？还是什么？就回去问女儿在那里说，说 no 很便宜的意思，这样对。跳楼大拍卖，跳楼大拍卖，我们用的词句真的是一定要很悲惨的。对，我觉得台湾人真的很会打广告。他有一次去阳明山，然后有人就写蜂蜜补充砍头，我说真的有这么严肃吗？给那个老板买一瓶，真的很纯很纯吗？不纯真的砍头吗？那个老板说是啊，砍蜜蜂的头啦。就说台湾人真的是很会打广告。对呀，美英啊，你的中文是。我是在韩国学的，但是我来台湾之后进步很多，因为我一个婆婆，好的婆婆，每天很耐心的教我，然后比如说我跟朋友出去，然后婆婆说不要当人家的电灯泡，她说我为什么那个电灯泡，她说那个时候我不知道为什么意思，那她会解释给我听，那例如什么爬墙啊，爬墙是什么外遇的意思，是不是？就是脱裤子的意思。对，什么脱裤子放屁等等。你婆婆怎么都叫这种的？因为有的时候看电视我不懂，然后马上问婆婆。你在问她就对了。对对对，但是我第一次来台湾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婆婆带我出去玩，那个时候是不是婆婆？
然后我现在的先生跟很多那个朋友一起出去，然后那个时候婆婆也在，然后婆婆问我说，哎，你喜欢什么样的男生？他说我是想要表的时候比较有肉肉的男生，胖胖肉肉的男生。然后可是我那个时候词汇没那么知道那么多，然后我跟他说我比较喜欢软软的男生。然后婆婆说，我有点他吓了一跳，说哎，全世界的女生都喜欢硬硬的，怎么有人是喜欢软软的？哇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对，那个时候我不懂那是什么意思，后来才知道。哦，我跟婆婆解释，喜欢吃麻吉的那种。哦，所以很多事情，你看现在学会了，对不对？慢慢进步。对对 对, 对。你进步最多是因为上节目吗？还是跟婆婆来看电视？跟婆婆陪婆婆看电视学台语，然后上班的时候。同事。对对对。一定要多讲嘛。对 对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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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。语言要进步就是要多讲。哎，可乐呢？来，我教过德文，我知道德文。哪里有比较难的方面？比方说每个东西，西班牙文你们也认识，有一个性别。比方说桌子是男的，电灯是女的，为什么？桌子是女的。对对对，对，这是很特别的方面。对。然后好多我的台湾学生他们骂我，他们说为什么德文是这样子？没有为什么，这个要背，这是没有逻辑的，只有一个方面是逻辑的。插头，插头是男的，然后插座是不是？女的，啊，这个不用背，大家都很清楚。这个都背已经。那如果国家呢？我们讲一个国家。Germany。大部分的国家是中性的，可是比方说伊朗是男的 ，Race 是女的，蒙古是女的。那台湾呢？台湾没有性别。看到没有？看我们节目终于知道，你看原来他们这个是阴，首先先阴性阳性要学好呢，对。可是我第一次学中文，好多人经过我，就是你要学好多次，你要背好多次。我说对我来说这不算挑战。我学过埃及文，古代的埃及文那个 hieroglyphs。哎呦，哇，就是那个怎么说象形？象形，对对对。然后所以他的文字是这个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埃及古代埃及文，对啊，面包就是一个面包，就是一只鸟。鸟。然后这个叫做 Pera， 就是埃及的国王 Pharaoh。这是大的房子，宫殿，这是一个房子，就是很大的意思。对，我觉得这个就是很大，房子上面这样的，上面那个看起来有点怪怪的，怪怪哈。对啊，上面看得出来啊，大哥。这是一个国王的，这是一个国王的男性啊，男性。不是故意的，这是一个男性就对了。哇，你怎么会去学埃及古文？我在埃及长大。啊，马蒂。我想讲一个老师，我们讲说学中文的时候去。要去写的时候一定要非常的公正，因为他给我们讲一个笑话，说有一个人考卷写成这个样子，他的名字，然后老师在发考卷，发，剩下这张考卷没有人来拿，老师就一直说林丹大过来拿考卷，没有人拿，老师就很生气，说谁没有拿到考卷，就一个人就举手。然后老师说：“我一直叫你等名字，为什么没有拿来考卷？”那个老师说：“那个小朋友说，老师我不是林丹大，我的名字是楚中天，只是我写的时候就变成这样。”所以他老师跟我们说：“你们学写的时候一定要非常的小心。”哎，可乐，因为我也有这个，我已经黄肚皮啊，他这黄肚皮还是黄月婆，也是这样子的笑话。黄字，如果所以小朋友字一定要工整，人家写英文都有在格子里面，中文以为是要写毛笔，为什么井字让你去写那格子？你格子摆不对会念错，对不对？我上次不是讲一个字吗？上次讲一个题目，三个快乐的乐啊，老师怎么念都没人领考卷嘛，什么乐乐乐，要要要，对不对？月月月都没人，老师我叫乐要月，就真的、啊、真的。真的有这种事情啊 ，David， 我来在台湾差不多4-5年，那时候进来完全不会讲嘛，因为已经来到台湾，所以想说一定要学，要怎么样学，我就去买那个记得骑摩托车到台北火车站那边很多书嘛，那些我就去买500块一个书，一本书，然后两录音带。我大部分要去学中文的时候，我用伊朗的 Bopemuff 写，然后去弄。譬如说，翻译成伊朗的，对我只是说，因为听到多少钱，我就写这样，多少钱，
嗯，哎，伊朗的 buffer 么分啊？然后你们从右到左，我们是右到左。对 ，alif bet t s j h h d z z r z j s sin sin s a z a t a z a n g n f a kaf kaf z a l a m i m n u m v a p h e y e 认真，像音乐哈，比较像越南话 ，king kong kong kong， 全日文歌嘛。对。就比如说卡哇伊那些卡车的卡，哇，衣服的衣，卡哇伊，可能它的意思就是用你的用它的伊朗文去写成这种原因，它照伊朗文念就 OK 了。所以贝贝，你从来没学过波破莫夫吗？没有，因为我到现在还不没有办法那个四声呐，啵啵啵啵，那个完全不行。我爹也是，有人来跟我说吃碗面，我说啊吃完了。吃碗面，他要吃碗面，吃完哦，吃完了，我就准备吃完。哦，就真的搞不懂，有的时候哎，这个是还搞不懂是哪一个，就是是还是是，嗯，这个还不懂，那就你用笔就好嘛。没有，那个时候进来都不笔啊，就是讲出来嘛。可是你看了几个人呢？没有，他就是歪带哦，歪带。还有我们有一个。就是伊朗的，我那时候喝茶的时候，应该你又喝到我们的茶，然后旁边有一个那个汤嘛，嗯，那个汤英文伊朗文就叫干，喝干，对，可是在台湾喝不会讲，然后就讲干，然后拼起来就干，嗯，很难，然后我就因为那个朋友跟我说这个什么，我说干。干哦，不是啦，干，不是干，你说干，我只是问你，你干嘛骂我嘞？我只问你这是什么东西啊？你骂我干嘛？我没有干，我干，一个没有办法那个，这就出来，那个好像我有时候就跟朋友说，的啊。哎呦，真的做不出来，是那个音，可乐。你们刚刚讲到阿拉伯文就是从右边，或是 Persian 就是从右边到左边写的，中文原来也是，知道吗？就是也是从右边到左边写的。然后我知道为什么，你们想知道吗？好，你可以出去了，好，谢谢。哎，我讲，听他讲，我们中文有时候常常用从右的走，还有扫边道，还有这样子写吧，还是有啦，有小说人家还是从右，还是上道下对对对，原来就是从就是比较老的、比较旧的语言都是从右边到左边写的，比较年轻的语言，比方说欧洲的语言都是从左边到右边写的，然后为什么？比较旧的文化，他们都没有笔，他们没有这样子的笔，他们用刻的，对不对？然后大部分的人，他们用右手，所以他们是这样子刻，就是从右边到左边，然后这样子比较麻烦啊。对对对，他是这样刻，这样刻才看得到。啊，如果这样刻的很麻烦嘛，对不对？然后以后就是有笔，就毛笔。然后如果你从右边到左边写的，就是你就把你所写的就弄乱掉了，然后就是那个欧洲拉丁罗马人他们是从左边到右边写的。那个老师啊，老师，哇，毕竟人家是语文界，您坐这里好了。我现在真的丢脸了。哎，徐老师他讲的真的有道理的，很好，非说得很好。没想到我们新竹里面有这种专家，您看看，卧虎藏龙啊，哈！哎，欢迎比他更厉害的，请踊跃报名。来 PK 快点！真的，你看，哦，这个讲的绝对是对的啦，这绝对是对。他连埃及古文都在研究了，你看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看 VCR 来猜猜这个题目什么意思啊？好吧，来看一下，来，请看第一题。小的还是大的？哦，这个字整体来讲，好，这个第一题各位看到了对不对哈？那孔江什么意思？啊，外面，里面外合，里面外合，对，里面外，里面外合。美音呢？好难，不知道，不知道对不对？没不知道就说不知道没关系。Christina， 不，导演，里应外合，哎呦，好厉害哦！不是，不知道也就算了，讲完解答叫他解释还不知道，哎，历史什么叫里应外合？不知道，真的
不知道，对不对？林英浩的才哥，你也不知道，不要问我了。里应外合啊，就是说你要做坏事，它里面有人配合你。比如说你是银行行员，你在银行上班，我要去偷银行的钱，我们两个配合好啊。你做内贼，我做外面的，里应外合。OK， 啊，这个是不好的事啊。还有什么揭竿旗，就比如说革命的，要革命一个国家的，里面外里面的人配合外面的人一起来推翻这个政府，叫里应外合，里面硬的，外面合的，这样一起叫里应外合。对，有时候知道也不一定能解释啊，更何况你们猜。第二题来，请看，瓜哥，还有没人？还有没人唱猜胖？哎，哎，哎，我知道，你知道？等一下，你知道我先不问了啊 ，David， 一个五三个这样子。一个五，总监好像一个五啊。对。那总监一个五嘛？怎么一个五？不知道是吧？不知道。你不知道？你呢？不知道。不知道。真的。好，阿才不知道。他们两个在那边要跟你讲话的呀。我先问你们。好，我先让孔央那个教授一定知道吗？孔央。哎，那个好像是很壮，很壮的意思。壮。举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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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举举重，举重，哎，对，那个举重，举重啊，举重，那个是举重，对，哦，老师，我觉得这是举手之劳，那个是举，没错，那个举，标准的举呢是两撇，对不对？为什么多一撇呢？就多此一举嘛，多此一举，多此一举。多此一举跟画蛇添足是一样道理，哎，就多此一举的。好，第三题来，请看。哇，这个简单的吧？这个大家都知道。哇哇，巴蒂都，你看大家都知，连美英都知道，巴蒂都知道的呢。历史知道吗？你看得懂那个字吗？石石头，为什么里面有两只鸟？我不知道。不知道，好。我知道，一石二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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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孔江一举两，两个鸟塔石头，两个鸟打石头，两个鸟打石头，两个鸟在旁边嘛，还有石头在旁边，中间在石头里面，哦。你看，你刚刚我其实你没有问，我就忘记了。哇，你记忆这么糟啊！你现在都忘记了，空白，你已经忘记了，真的。是是，可乐知道吗？不知道，真的不知道。David 也不知道的。我先回去好了。再见。哎，请屈教授来解释好了。一石二鸟。啊，丢一个石头，然后两只鸟就掉下去。一举两得，一举两得的意思，一石二鸟，一举两得。比如你想生一个小孩，哎，怎么会双胞胎？对啊，哇，两把，对不对？你没有想象的事情，结果只想抓一只鸟，就一个石头打到两只鸟了，那不是很愉快的事情吗？对不对？所以学中文很有意思了。对，吃素的人不是很愉快，对吧？吃素人不是一般吃肉的是很快乐的，对的，对。好，我们这个来，中文有这么难学吗？哇，现在全世界都在学中文呢，对不对？但是我觉得听说葡萄牙文也很难学哦。葡文跟西文都很难，也很难学。它为什么难学？就是刚刚我们讲了，就是每一个都有分性别，像女生或男生，或者是比如说吃中文吃你吃我吃，他们吃都是用吃。可是西班牙文是比如说 comer， 我 yo como tú comes， 就是那个吃要每一个人都不一样。对。比如说你吃我吃我咔好像啊，对对对对，然后这完全不一样，光吃还有说西班牙文有三个方式形容过去的事情，就是比方说英文只有过去式或是德文也是完成式，西班牙文还有第三个，对 ，el indefinido， 就是非常复杂的，对对对不对？对，所以我就觉得你看其实全世界各国语言，自己身在本国的不觉得难，别人来看都觉得难。其实语言也没什么难，就怕有心人用心学还是简单的。谢谢各位。如果你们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你们帮我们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。
一生知己。